Swissquote 的这个丰胸精油会非常明显，在3分钟之内看到膨胀的效果。只是3分钟而已，你就看到我这边呢，就是有一点弹性，这不是开玩笑，是真的，他们可以在3分钟内让你的胸部变大，大概3分钟就可以见到效果，3分钟立即见效，3分钟就看到效果，这3分钟让你变大哦。这东西我真的用了2年多，包装是这个样子的。每一天冲凉过后我都会擦的，这是我们的美胸圣品。不管你是胸部很扁，还是你是外扩下垂，它都是可以帮助你胸部变大的。这个东西如果没有它的话，我会觉得浑身不自在的。我自己都有在用，不止脸要保养，其实我们胸部也是要保养。它是来自法国，是通关国际的 HF 认证100%天然植物安全的，它不含任何的荷尔蒙、色素、香精、化学剂等等，全天然的植物精油，而且它超香的，就是 lavender 的味道，很香。它的味道我真的是很喜欢，非常 relaxing 的味道，非常香、非常 relax 的味道，休息也是很舒服的，可以 feel 到很轻松、很放松，整个心身就觉得啊，我要睡觉了。而且呢，这也是有弹性的，看到吗？这个就是我说的 Swissquote 的威力，它其实有点开始圆了，而胸部呢，你可以看得到它会达到一个更丰满，然后更圆的效果。一开始用的时候，它会有那种温热的感觉，你会感觉到你的血液在循环，烧烧的感觉，有点温温的，很爽。慢慢变大了，有吗？这里看这边有膨胀的感觉啊。Swissquote 呢，它就可以帮你达到圆润啊、坚挺或者是粉嫩，更饱满、更圆润、更丰满，可以交换我们的脂肪回归，让我们胸部的脂肪的体积变大，达到一个第2次发育的效果。可以帮你升级你的罩杯，有些人不满意还是 A cup 的话，它是可以帮你升级到 B cup， 而且它的分子很小，吸收的那个成分呢会更加特别的快。涂上这个在你们的那个乳晕那一边，会帮你们淡掉你们的那个黑色素。最重要的是它可以预防你的乳癌。各位女士们，如果你对你的胸部不满意，如果你不够钱做整形或者是微整形的话，不用害怕，请购入 Swissquote 按摩精油，可以使用这 Swissquote 呢，让你的胸部呢越来越大。你们一定要入手，如果你想要变大的话，这精油是绝对的安全，所以你们可以购买。记得现在下单购买。希望大家呢会喜欢这个 Swissquote 的这个丰胸油。如果你想要让自己胸部变大的话，你们真的可以尝试用一用这个 Swissquote 的这个丰胸精油。记得去购买这个Swissquote 的丰胸精油哦。